在这个电脑板中呢，我们经常会见到这个黑颜色的2条腿的元件。那么这个元件是什么元件呢？有的人说看上去像这个二极管。那么二极管呢，它分好多种类型。那么它是哪一种二极管呢？下面呢，咱们就来分析一下。首先，我们先测量，看它是不是二极管。我把这个望远表打到这个二极管档上，然后呢，我测量它的两边。首先我看红的对这个底下，上面对这个角，它上面显一个0.546伏的一个什么管压浆，说明这是一个二极管。我们再翻过来看一下，看这呢就不通这说明呢这是一个二极管。那么这个二极管的话呢，你看它二极管的话，有的是一个普通二极管，有的是一个伪二极管，还有咱们一个什么睡态抑制二极管，就 TVS。那么这个二极管在这个地方呢，它是一个什么 TVS 二极管。那么这个二极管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呢，它不是一个普通的二极管，它是咱们所说的 TVS， 就我们说的睡态抑制二极管。那么你怎么能知道呢？咱们说睡态抑制二极管，它的正极接的是电源的负极，负极接的是电源的正极咱们通过这个原理呢来检测一下。首先呢，我们刚才检测到它看说明这个黑表皮，这是一个负极这个负极接到什么地方呢？咱们看这个负极它和这个电容这个坦电容的正极相同，你看说明这个负极接到电容的正极上。那么这个二极管呢，它肯定不是一个普通二极管，它要么是伪二极管，要么是咱们的睡态抑制二极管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因为这个线呢它是从外界的一个12伏电源过来的，所以说呢这个二极管呢就是什么睡态抑制二极管。你看它和这个电容正极相同，而它的正极和电容的负极相同这就说明呢它是一个什么睡态抑制二极管。今后呢，我们在板子上呢，只要见到它的这个二极管的负极接到正极上，或者这个正极接到这个负极上，要么是伪二极管，要么咱们的睡态抑制二极管。好，这个视频呢就讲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呢再见。